老婆，我们去医院查一查吧。查什么呀？查你身体呀。我觉得你身体有问题呀。我健健康康的，我没什么问题啊。那我也健健康康的，我一个大男人是吧？你看我们结婚那么多年了，都没有小孩呢，我觉得你身体有问题呀。有可能是你的问题啊，你别那么侮辱我人怎么啊。会有问题？我这么健康是吧？而且你看我们每一次干啥，我们都没有措施是吧？所以呢，我觉得我们已经结婚好几年了，5、6年了吧，一个小孩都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你看你肚子还那么空空的。没小孩也挺好的，过二人世界，现在好多人都不愿意要孩子呢。哎呀，二人世界那过2亿2年就可以了，你还过要过多久啊？结婚生子，结婚生子，别人结婚就是要生小孩是吧？我姐也要生小孩呀。问题是我想生啊，他自己没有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没有小孩我都觉得没面子啊！出去你看亲朋好友啊，他们跟我一样大的都有小孩了。你自己过得好就行呗，干嘛跟别人比嘛？你说你行不行啊？明天去查啊？不去，为什么不去啊？我很健康。你健康，你查这健种康，很为什丢么人会？的，有啥丢的呢？明天必须去。别人会说我是一个不下蛋的母鸡啊，我不去。那本来呀，就是不下蛋的母鸡呀。你为你什这个么？人怎么这样子啊？你那你说你为什么到现在都没有怀呀？都没查出来你就直接确认了，那你为什么不去嘛？我不想去。你不想去？对。哼，不想去，我才不相信呢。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什么？如果你愿意过的话就过，我挺对不起你的。怎么对不起我呀？我之前谈了个男朋友，然后怀孕了嘛，那个时候月份挺大的，然后就打了，现在对我有影响，我以后都生不了小孩了。哦，你跟你男朋友怀孕了，那你打过小孩？对呀。为什么没结婚之前你怎么不跟我说呀？那我说了，你就不会跟我结婚了呀？现在结婚5、6年了，你才跟我说？哦，原来是你真的是你身体有问题呀，真的是你不会生啊，真的是不会下蛋的母鸡呀那你打算怎么办嘛？反正去医院也没用了，去医院也查也没用了，反正不会生的话，那就算了呗，我们该离就离吧。离吧，是我对不起你。我要找人给我结婚呢，结婚5、6年了，一个小孩也没有，也挺浪费时间的。你那现就在离才吧。跟我说，离吧，那就离婚吧，没用了。